结合抹茶与麻薯，创意十足的此款乳酪蛋糕，表层撒上比例完美的抹茶粉及椰子粉，切开后能吃到日本碎粒及 Q 软麻薯两种口感，而内馅的抹茶生乳酪更含有微微清酒香，底部的消化饼饼干更有着恰好的酥脆度，如此这般层层堆叠的丰盈变化口感，使人一口吃下从头至尾充满惊奇，是别处很难找到的美味。直径16厘米，厚度高达5厘米的蛋糕体积也很大方，适合约3到4人的大人聚餐后甜点之用。届时不妨准备一壶无糖绿茶搭配品尝，融合茶香又解腻。结合北海道时盛地方生乳制成的四叶奶油乳酪，以及法国顶级阿克认证伊斯尼奶油所组合成，由于在制造过程中不添加一滴水分的关系，使其能拥有最原始醇厚的香浓起士风味。最推荐从冷冻库退冰约15分钟后，在半冻的状态下享用，沁凉微冰沙的口感毫不腻口。蛋糕直接在模型中吐入饼干、乳酪、奶油馅烘烤后包装成型，能直接以汤匙舀来品尝，也能切块再加以装饰，就可成为与众人分享的聚会点心。若多人数时，不妨就一次采买多盒组合享有优惠。在各地引起旋风的巴斯克乳酪，是甜点迷们不能错过的新兴午茶凉拌。这款由台湾在地甜点巧克力云庄所推出的焦香巴斯克乳酪，6寸大小，拥有650克的扎实重量，即使因其采用高温短期烘焙制法，保留水分的同时拥有绵密滑顺的口感。其与一般起司蛋糕不同之处，就在于这层烤得焦脆的表皮，带有淡淡的天然焦糖香，与半湿润的糕体完美结合。未曾体验过此种源自西班牙家庭料理甜点的人，请务必尝试看看，也许会一试成主顾哦。爱吃起士却担心热量的人，务必尝试此款四不不添加奶油、鲜奶油、淀粉及水的重乳酪蛋糕。比起市售款减少 15% 热量、35% 糖分，吃起来清爽无负担。原材料仅使用乳酪、蛋、蓝莓与蔗糖，是其能拥有浓厚香醇风味的因素。除了可淋上随附蓝莓果酱，在糕体中亦有蓝莓馅料，丰盈奶香加上酸甜果香交织的滋味，尝过后在舌尖上缠绕不已。除了可体验冷冻的冰凉、冷藏的绵密快感，特别的是品牌还推荐第三种加热食用方式，口感微带温热、湿润、饶富变化，使得整块六寸蛋糕吃起来完全不腻，更让人想尝试其他的口味呢。使用澳洲特级奶油起士，原料单纯无添加的超起士，是雅培米蒂的人气招牌商品。吃得到香滑浓郁的起司搭配底层饼干，口味甜而不腻，是品尝过后就难忘的质朴美味。除了一般冷藏后取出现吃，稍微冰冻后更能升级成为冰淇淋般的口感，相当受到网友推崇。此款超起士蛋糕有着条状外形，加上宛如糖果的包装设计，方便拆吃不沾手，作为午茶点心分量亦相当适中，雾面白底印上红色缎带的高雅质感礼盒，更是让人收到后惊喜不已。作为一款逢年过节致赠亲友的伴手礼，兼顾体面及美味再理想不过。你认为这份名单有意义吗？给我们留言吧，您可以在视频说明中找到产品链接，记得点赞和订阅频道以了解最新评论。